嘿嘿，完了，没声音。你们呢？起床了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西瓜短视频。我们知道王一博有很多起床名场面，但你听过王一博的呼噜声吗？今天我们就来听下。前面这是后期配的呼噜声，在后面的是一博真实的，细听。谁啊？5个呼噜声，外加一个懒腰，最后一个噗的声音特别好玩，再听一遍。谁啊？其实也不能算打呼噜了，就是比较大的呼吸声，感觉奶萌奶萌的。不仅打呼噜奶萌奶萌的，一博不起床时的哼哼更销魂。哇，是个毛毛虫一样。哇，这睡姿。哇，这销魂的姿势。大牡丹，大牡丹。哎，这叫一博起床，都有一个秘诀，一博怕夜。嘿，嘿嘿，完了，没声音。起床了，起床了！哇，你们呢？你们呢？起床了？起了还不起？还赖床？OK。还有一博对痛的表达，当他手被撞到的时候，发出了这样的声音。有一次拍戏的时候，一博也本色出演。当然，太痛了也会撕心裂肺。哈哈哈，可怜的一博。看这意思，在韩国捶背包治百病的吧？你觉得一博起床时的哼哼、娇喘声是不是奶萌奶萌的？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讨论，更期待你的点赞支持。在之前的视频里，我们说过王一博起床那些事，收集了10大王一博起床名场面，绝对是有管最全。起床了，快点！非常有意思，还没看过的朋友可以点击屏幕上的链接观看。这是一个关于王一博的栏目，之前还有很多精彩内容，没看过的朋友可以订阅并点击屏幕上的链接观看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好了，生活本该惊艳，我们下次再见。